大家好，这个呢，我是为了减轻这个旅行过程的负担，然后因为我马上要去土耳其旅行，所以呢就买了这一支腾龙的28-300毫米的这么一个镜头。本来呢我是想就是说带这支镜头，索尼的28-135，但这个镜头确实是太重。1.55公斤，所以1.55公斤对我来说呢，肯定会这个增加这个整个拍摄过程的负担。这支腾龙的镜头的重量才多少呢？610克，加上我这个索尼的 F x3，才1.4公斤，所以说比这支镜头单独这支镜头还要来得轻。最重要的是，这支镜头能不能实现这个一镜走天下，这才是一个关键。所以我拿到手以后呢，我马上就做了一个拍摄的测试，正好这个成都的这个杉杉奥特莱斯开业，那么这支镜头就做了一次全程的拍摄，后面的这个拍摄的这个效果到底如何呢？请大家自行来评断。那么首先我谈一下这个镜头的这个感受吧。我觉得首先呢，它有几个设计的一个非常好的，这是让我特别满意的。第一个呢，它就是这个镜头这个表面的这个抗污涂层的设计非常好。就用过以后啊，这个镜头上面不会留下这个手印这些东西，感觉就还是很清洁。第二个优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变焦，锁定开关，就是这个变焦锁定开关，我就很担心它能够滑下来。实际上最后你看，我就把这个开关把它就是关闭掉，它也不会滑下来。那么到底今后就是说用的以后情况怎么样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那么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说比较好的地方就是，它这个镜头上面有一个对焦设置的按钮，这个我觉得是非常的好。为什么呢？它可以通过这个，在这个它的 app 上面进行这个设置。我就把它设置了一个什么呢？就是手动跟自动的切换，因为有时候这个在长焦的时候啊，它有一些物体就是拍摄被拍物体的反差特别小，那么有时候会出现这个对焦失灵，那么我就开始用手动这按一下就可以在这边调节，这一点是非常好。还有一个非常好，我觉得就是让我非常吃惊的，就是说这支镜头啊，它的这个对焦的速度，还有一个对焦过程中间很安静，特别的安静，所以这一点呢，在这个拍摄过程中间带来的感受是非常好的。